这个出生于中国台湾的日本女明星，因体重原因竟被冬奥开幕式导演要求扮猪。作为喜感艺人的渡边直美，兼 Lady Gaga 的多年迷妹，她用一首恶搞版 Rain on Me 获得 Gaga 本尊的点赞和官方授权。这波新追星的操作绽放了她搞笑女的春天，她的笑总带着让人向往的感染力，和纤细模特同台走秀也毫不畏惧。当120斤的女生羞涩地套下宽松运动裤，折掉大象腿，200斤的直美骄傲地裹上紧身连体衣，展示游泳圈。她将别人口中充满恶意的胖妞活成另一番模样。她的舞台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她办不像的。 Lady Gaga 超级碗、蔡依林舞娘现场、碧昂斯 Crazy in Love， 她的一记绝杀电臀舞和性感的旋转跳跃，这个全世界最灵活的胖子好像打破了脂肪的地心引力。阿基米德拿杠杆撬动地球，渡边直美用自信成为顶流，自主品牌 Punius 带起了以她为中心的大码时尚，向偏见宣战，给身材歧视者一记华丽反击。可见美不源于饥饿过后虚弱的外表，而是来自充盈有趣的内心。